台北市区也是灾情频传，四处都可以看到铁皮乱飞，甚至还有建物耐不住狂风直吹，施工中的鹰架全部倒塌。抗台苏迪勒清晨登陆肆虐，瞬间强风暴雨灌进全台。从7号晚间开始，越来越大的强风更造成台北市区满目疮痍。太阳展览馆周边由于地势空旷，整个风势是特别的强劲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满地都破碎的招牌以外呢，其实在最上的施工工地，甚至铁皮都在乱飞，连上面的钢梁都被强风给吹歪，铁皮不断掀起，来往车辆纷纷走避，现场险象环生。到了地标台北101，无情强风也没放过。受到强风的影响，在101这边简直就是一个大型的出风口。可以看到呢，虽然已经做好了预警措施，但是这边的招牌根本无法挡。另外，后面的招牌也通通都被掀起来了。可以看到呢，连路灯甚至都被折断。铺天盖地而来的阵风，处处可见路树连根拔起，连记者都被吹着走。大陆观光团101行程泡汤，只能坐在游览车上拍拍照，走马看花。苏迪勒重创台北市区，北投承德路7段的地标大钟，中间的时钟早就被风吹得不见踪影，整条马路被倒塌路树封锁，更惊悚的还在后头。记者目前所在位置在明德路3巷这边，不只看到路面有人孔盖不断冒出的是雨水以外呢，在我左侧这边其实打着海景第一排的建物，甚至已经出现整个鹰架都倒塌，还一度挡住整条路面。气象局预估，今天将会是苏迪勒影响全台最剧烈一天，风雨横扫，灾情频传，提醒民众可别冒险出门。UDN TV 杨子健、李佩轩台北报道。